生目的究竟为何？长寿才是健康最终关键。我觉得两位其实都提到了一个关键词，你说的是活得久一点，你说的是长寿。长寿，长寿离不开长寿村，专家带来长寿村里的生活奥秘。以前他们说提长寿，有一个叫长寿村，是吧？那爸爸他提出了一个什么概念呢？四低一高，生命通道成长寿终极健康保障，究竟何种通道如此重要？这个通道如果关闭了，或者通道出问题了，那咱们健康也就无从谈起了。今日健康话题，长寿秘诀大揭秘，与师养生会精彩马上开始。饮食养生会，健康又美味，欢迎您关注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段建海，欢迎胖胖，欢迎红阳，大家好喽，胖胖好。本期爱问团，胖胖、红阳。相信各位呢已经是健康达人了啊，也是我们的饮食养生会的健康达人。你们做了这么长时间的饮食养生会，你们感觉健康最终的目的是为了什么呢？健康就是为了不生病，为了能活久一点。哎，胖胖，你觉得呢？快乐，长寿，哎，对吧？我觉得两位其实都提到了一个关键词，你说的是活得久一点，你说的是长寿。长寿，我相信很多收看我们饮食养生会的忠实的观众，也是希望我们能够更加健康长寿。对，是的。但是说到长寿，到底有没有一些日常生活习惯或者是一些饮食习惯能够让我们的生命更有质量，让我们更加长寿呢？这样我们今天呢请出一位专家，让他从多方面来告诉您怎样注意我们的生活，注意我们的饮食，注意我们的习惯，能够让你更加健康长寿。我们请到专家是来自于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中医医院消化内科副主任医师汪正芳老师，有请。汪正芳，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中医医院消化内科副主任医师，中华中医药学会内科分会委员。欢迎啊，欢迎老师。好，欢迎汪老师，欢迎您做客饮食养生会。我知道其实到您那儿去瞧病的朋友很多，都其实不单单是为了治病，好多是为了健康，为了长寿，对吗？老师，很多都是现在的生活水平高了嘛，大家更多的是对健康跟长寿啊，就是说要活得长还要活得好。但这里边一定有些比较科学的一些方法，是吗老师？是的，因为咱们说的良好的生活习惯，良好的这个饮食习惯，良好的作息习惯，才是咱们长寿的一些保证。没有这些东西的话，大家想要长寿，想要身体更健康的长寿，其实还是不太容易的。哎，没错。那具体到我们日常生活当中该注意哪些方方面面可以让我们更长寿呢？老师也给我们带了一个九宫格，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老师给我们带了一个九宫格，我们看到中间写的就是长寿秘诀了。首先我问一下，现在咱们中国的平均寿命是多少岁？70多？全国来说应该是72到75了。72到75。但是大城市啊，可能医疗保健条件好一些，生活水准高一些，发达偏高一些，对，还要高。对，那我相信电视之前也有很多可能刚刚预谷息年纪的朋友，还有可能已经到了蝶帽之年的朋友，都已经年纪比较大了。对，那到底能够让自己这个生命更持久，可以有什么方法呢？老师罗列出了这一些可以分别加2岁、加8岁啊，加3岁、加5岁，甚至加7岁、8岁的。哇塞，我先看加8岁的。这样吧，我们先从小数开始看，好不好？比方说，第一排的加2、加6开始，好不好？对 对。好的，我们先来看一看。加2岁肯定比较简单。加两岁。什么什么什么东西？蔬菜。蔬菜、瓜果。对，蔬菜、瓜果都是蔬菜。对，蔬菜、青菜，主要是咱们这个是什么呢？新鲜的蔬菜水果它是一个大类啊。咱们就是做这个加的话，都是一个类别，而不是说单纯的哪一种。所以说新鲜的蔬菜水果，其实在以前的节目中，咱们反复的强调，新鲜的蔬菜水果一定要咱们说呢适当的要供给。为什么呢？一些很多重要的元素在它们当中很存在。那而且呢我们建议是什么呢？要生吃啊。虽然这个习惯吧跟中国的餐饮文化有些偏颇，但是呢咱们都知道烹调会损失咱们很多的我们需要的东西。对，所以说呢烹调的不合适，就是咱们说的一些生物活性的抗氧化剂就被流失掉了。对啊，蔬菜当中富含的维生素，比如说维生素 C 和一些生物活性物质，在咱们的炒制过程中白白的消耗掉，甚至在咱们的这个在洗和切的过程中就会损失掉。所以我们要是什么呢？要生吃蔬菜啊，所以就是地中海饮食。对，所以说呢我们要是说不光是要吃的品种，还要吃的方法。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加6岁的会是什么啊。好的，
哎，坚果，坚果类的，对，这个怎么说啊，老师？其实坚果啊，其实我们现在也很推崇啊，为什么呢？很多的营养元素在它里面是存在的，对，而且呢，咱们说的它不光是咱们说的营养元素全啊，很多拿它说坚果的人美容啊，补脑是吧？因为咱们中医说一个象形的，就是说什么形状的就补哪，对，所以你看这腰果它补肾的是吧？像咱们核桃是补脑的，对，所以说呢，这是一个也是一个大类，像是咱们说的这个花生啊这些果仁类的东西，它的营养元素是非常齐全的，哦，所以我们也建议呢，就是要每天。坚持在每周啊，坚持要吃五次这个坚果啊，吃什么量呢？大概咱们说的是50克左右，也就一两左右是最合适。嗯，因为什么呀？我们说也不建议多吃呢，因为毕竟呢，果仁类的呢，它也是富含咱们脂肪啊、油脂这些东西的，所以说这个量特别合适。这么说来，不论是加二岁还是加两还是加六岁，其实我们主要是选择它当中的营养素的多，以及它可能某些的一些不是有益的成分，含量特别少，是有这个讲究。就是从吃的角度，是吗，老师？是的，因为咱们说的以前这么说提长寿，有一个叫长寿春，是吧？这爸爸他提出了一个什么概念呢？四低一高。哦，其实它四低低在哪呢？低盐，咱们都知道啊，盐的摄入不光是对消化系统，对心血管系统都有影响。对啊，还有就是什么呢？低糖，咱们都知道糖分过多啊，咱不说肥胖，糖尿病的风险也会增加。对，还有呢，咱们说的低脂肪，是吧？啊，低脂肪也跟它有关系，为什么呢？这里面也是有油的，咱们都为什么用它来炸油，是吧？因为它油脂非常高。还有呢，咱们说低蛋白，但这个蛋白呢，我们其实说植物性的，动物蛋白要少摄入，啊，就是说我们要综合，高纤维其实咱们跟蔬菜就相关，对，所以这个低跟高跟他们两个是密切相关的。现在人的生活当中恰恰是反了，很多人不吃蔬菜，只吃肉食，而且口味特别重。嗯，哇，就是不是给自己减了两岁，减了六岁，就减了八岁了。对呀，高老师不说了吗？四低一高，还记得哪四低一高？啊，低油、低盐、低盐、低糖、低糖、低脂、高纤维。哎，没错，对，这就是老师。所以说，这两个跟咱们那四低一高。是吻合的，所以人家长寿村的这个老人们能那么长寿，还是有科学依据的。对，他们是从也是从生活中总结出来的，没错。对，养生小贴士，通过汪老师的讲解，让我们了解到想要长寿的秘诀有很多，良好的生活习惯与饮食习惯非常重要，其中每天吃一份未加工蔬菜可延寿两年，但记住一定是未加工的，因为蒸煮会消耗掉蔬菜中30%的抗氧化剂，每周吃五次坚果可延寿六年，一周中有5天坚持咀嚼坚果的人比一般人多活六年，而每天吃约合57克坚果就足够了。那么还有哪些长寿秘诀，我们接着往下看。那除了这几项之外，其他几项我们也分门别来看一看。我们从这个加分的这个数量低高来举，好不好？从3岁，再5岁，再7岁，再8岁，最后揭晓8岁，好不好？来看看3岁是什么？哦呦 ，BMI， 这个现在也是特别火的哈。一听到 BMI， 大家都知道这个指数，估计大家都在算啊。然后我也超标的，虽然超标不多吧。其实 BMI 咱们都知道，看它的公式就知道，体重的公斤数除以身高的这个平方啊。其实这个 PMI 指数呢，它是国际上通用的来衡量一个人体肥胖不肥胖的一个标准，还有一个是证明你健不健康的一个标准啊。其实 BMI 指数的话，现在用的非常多。这个标准值是在什么样的？咱们说呢，正常的值呢要保持在多少呢？18.4到24之间，其实咱们的标准值。超标先加，谢谢大家。因为什么呢？都超标，我可以加3岁，我们都偏高，也可以加税了，都偏高啊。对，所以说这个值对我们来说的话，就是衡量你健康与否一个最重要的标准。我们说到了加三分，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什么呢？来看看还能加3岁的是什么内容呢？什么呀？什么呀？哎，拍照，大家看这是什么？这是有点像户外，是吧？玩吧，运动、旅行，大概是这个意思吧？对，你们觉得呢？出去玩、郊游、天然氧吧？哦，空气。当然是不是这个？请老师来给我们梳理。其实这个呢，就是我们刚才段老说的，咱们要出去户外的运动。对啊，户外运动呢，对人体是肯定有帮助，大家都知道的啊。适当的户外运动啊，咱们对人体的健康的作用呢，它是什么呢？一些代谢我们一些不需要的东西，对啊，增强我们的体质。但老年人的户外运动又不能过度，对啊，为什么呢？
体质在那儿。咱们都知道，人体到了老年以后，所有的器官都属于一个衰退状态。嗯，我们要锻炼的目的是让它维持这个发动机继续正常的运行，而不是让这个发动机还跟年轻时候一样爆发性的去工作。没错。所以说呢，适当的户外运动对老年来说长寿也是很重要的。对啊。咱们说的运动的目的是什么？其实我们刚才跟上面都有关系啊，降低血脂、降低血压、降低血糖，这些呢，我们说的一句话叫“管住嘴，迈开腿”的迈开腿。所以说这迈开腿的话，到户外去，还有更重要层面是什么呢？空气的新鲜。对。啊，是吧？空气新鲜对老年，因为咱们不管是国内国外，很常见的啊，当然国内更多见，就是什么呼吸道的问题、消化道的问题，还有就心脑血管的问题，这种的话在户外空气。比室内要好很多，换一个地儿它就好了，哎，不发病，到没有污染的地方它就好了。对，而且老师刚才举的那个例子就是长寿村、巴马村，它那里不单是饮食，它那里的空气还是氧吧，什么氧特别充足，对吧？空气氧，说他们的水也是怎么怎么样的，都不一样。那我们再看看另外的两个加分项，分别是5岁的，加5岁的哈，加的多了一点会是什么呢？哎，什么？这个是体检的意思吗，老师？这个就是咱们说的定期的体检。养成良好的定期体检的这种生活习惯。对啊，咱们都知道体检的就不光是说我去发现你到底有没有问题，其实养成一个良好的健康意识也很重要。是的，是吧？而且体检咱们知道很多的问题都是体检发现的啊。咱们正常人的血脂高啊，他没有症状，血压高的时候也没有症状，都是通过体检发现这些端倪的。所以我们在体检的当中更多的是早期的发现疾病。咱们都知道任何疾病早期发现它都是对你的影响就会非常小，早发现早诊断早治疗。那对于我们一般中青年朋友来说的话，可能公司给出的这个体检周期都是一年体检一次。那对于中老年，尤其是老年朋友想长寿，您建议他们的体检周期是？其实我们一般在45岁以下的呢，其实一年一次应该就够了。但是45岁以上的啊，如果说咱们一年可以改为半年，或者是就是在正常年龄下的60岁退休之前，一年一次也没有问题。但是有一个前提，就是我哪一块有问题了，我可能就不能等到明年体检的时候我再去查，对，是吧？可能在半年或者3个月我们要再复查一下，我正常没有。你比如说我发现血糖高了，我不能说我非要等到明年，我血糖在体检的时候我再发现它有没有问题。是，就是说体检发现问题，我们可以相应的缩短在这一方面的体检时间。你说的太棒了。好的，那另外一个同样可以加5岁的项目是什么呢？好，我们来看一看。好，一顶。哎，这什么？这个好具体了啊！喝茶，喝茶。对，这是咱们中国的传统了。对，传统中国饮料。对，非常好。为什么您这么提倡喝茶，或者说把喝茶对长寿的影响上升到这个高度呢？其实呢，你看啊，茶来源于中国的南方。对。其实你看，咱们刚才提的，不管是什么这个长寿村也好，很多都集中在南方一些地区。对。啊，南方的饮茶历史和文化非常悠远啊。咱们说的饮茶为什么非常推崇，以前也推崇过这个茶，不是说咱是做茶叶的，最专业的是茶叶有很多的作用。啊，咱们说首先它有防衰老的作用。对啊，茶多酚它其实能帮助咱们对抗一些氧化剂，也就是能够抗氧化的作用，其实它的作用是非常多的啊。还有呢，咱们都知道茶多酚，茶叶中的茶多酚对血脂的调节也是有帮助的。所以说咱们刚才说的，你既然要担心这些问题，那我就有这个好的东西，我干嘛能解决它，为什么不去用它呢？而且咱们都知道，你要是喜欢喝茶了，我们就会跟糖类的饮料说拜拜了。其实咱们中国现在很多人喝糖类饮料，其实增加了咱们肥胖和这个咱们说糖尿病的这些风险，但是茶不会有这样的问题。还有呢，就是说茶叶它也有部分的助消化作用。咱们说有些人为什么南方有一个习惯，就是吃完饭以后要喝杯茶。对啊，早上起来也要喝杯茶。其实这个习惯呢，不管说它可能不一定都对，但是它对这个消化功能，对咱们的脂肪代谢，它是有好处的。情绪呈长寿重要秘诀，如何调理才能保持心情舒畅？咱们知道情绪对身体的影响是非常大的，所有疾病都是这样。对，所以说呢，我们说的不光要退休，还退而不休。生命通道呈长寿终极健康保障，究竟何种通道如此重要？这个通道如果关闭了，或者通道出问题了，那咱们健康也就无从谈起了。饮食养生会精彩继续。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加的年龄、加的岁数更多的几项。加7岁它会是什么？这是什么呢？出去玩，走，红阳打麻将去。打麻将邀约。
要为大家一起玩，找朋友，或者是给子女打电话。好，这个是沟通交流。对，其实咱们这个呢，看这两位老人啊，他的神态特别的开心。其实我们这个主要表现的是什么呢？比较愉悦，心情愉悦，都要跟别人去交流沟通。对啊，咱们都知道啊，情绪对疾病对身体很大的影响，特别是老年人退休了，心态啊突然一个逆转，是吧？交流呢会使他的心情愉悦，咱们知道情绪对身体的影响是非常大的，所有疾病都是这样。对，所以说呢，我们说的不光要退休，哎，退而不休，这不休什么呢？要多跟别人去沟通啊，跟邻里啊，跟以前的同事啊，或者是去公园聊天啊，这样的话他把心情保持舒畅了，啊，沟通交流多了，就不会有一些心理上的因素。咱们说心理因素对血压，是吧？对这些疾病都是有影响的。所以说我们这张图片反映的就是什么呢？保持心情的愉悦，要多跟别人去沟通联系。养生小贴士。通过汪老师的讲解，让我们了解到控制 BMI 指数在 18.5-24 之间可保证健康身体状态。适量的户外运动不仅对身体机能有良好的促进作用，同时户外清新空气有助于身体供氧，缓解疾病发生。养成定期体检的良好习惯，可随时得知自身的健康状态，有疾病隐患可提前规避并治疗。茶叶中的茶多酚对身体有积极意义，长期饮茶可助消化、调节血脂等功效，保证良好的心情是身体积极向上的基石。那么还有哪些长寿秘诀？我们接着往下看。这里有最权威的医学专家，这里有爱美食的养生大厨，在这里您可以跟着医生去破解身体健康的密码，在这里您可以学着大厨将食材烹饪成健康的美味。我是段建海，每天锁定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们与您一起相约健康。好了，那这是七分的项目，最后一个阿萨家最关心的了，对啊，能够加八岁是吧？多活八年，那是保护好什么，还是注意好什么呢？啊，哇哦，这什么呀？啊，心脏，心脏，心脑血管疾病吧？对，呵护你的心脑血管，对，你要小心哦，小心。对，其实这个图就是呵护咱们的心脑血管，因为什么？它突出了心脏，但是血管它也描述得很清楚。对，其实就是呵护我们的心脑血管。咱们都知道这个心脑血管疾病是咱们现在致死跟自残的一个重要因素。对，所以说呢，我们老年人其实都逃不了咱们说的动脉硬化啊、高血压这些疾病，所以说呢，我们要呵护咱们的心脑血管健康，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咱们的血管也好，心脏也好，是输送咱们血液到全身性的，它是一个通道。对，这个通道如果关闭了，或者通道出问题了，那咱们健康也就无从谈起了。所以说呢，在对一些有潜在风险的疾病，比如说咱们说的高血压、糖尿病，还有这些动脉硬化引起的冠心病，所以这时候我们要及时的去医院去调整啊，呵护他的健康。对，他只有健康运行了，我们的车辆才能很健康的往前去奔驰。如果他出问题了，咱们的这个风险就随之越来越多，而且这种风险的话都是瞬间爆发的啊，很多的心脑血管就是一个很短期的急性发作。对，是的。那老师呢，今天给我们带来的这个长寿秘诀就是这么的八条啊。好的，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告诉大家长寿秘诀到底是什么。当然了，我们的养生实验员吴青啊，也在实验室里给我们做了个实验，我们去看一看到底是什么。这里是养生实验室，我是养生实验员吴青。在今天我们的养生实验室里，要教大家几个血管自测和保健的小方法。那么首先呢，是自测的第一个小方法，大家可以跟我一起做，就是紧握拳头放在胸前心脏的位置，这样呢大概保持30秒左右。那么之后呢，我们来松开，观察一下手掌的颜色变化。来，大家看一下，如果手掌呢是在5秒以上才能恢复的话，就说明大家血管弹性可能不是特别好了，应当当心是不是有动脉硬化以及心脏泵血功能的问题。这是因为紧握拳头呢会压迫到手掌的血管，这样的挤压动作会阻断血液系统疏通，因此手掌会变成白色，是因为缺血了。那么当松开后呢，变白的手掌和指尖能够很快的恢复颜色，说明心脏和血压是很正常的。
那么第二个方法呢，就是这样把手并拢。那现在呢，我们需要一个小的道具，就是哎，大家日常都会用到的手机。我们把手机打开，然后打开手电筒，这样来分别的照一下我们的指甲到指头，哎，是不是红润透亮？大家看到，其实能很明显的看到我这个指甲现在是很红的。若个别的手指颜色呢是暗淡发白的，那就预示着血管钙化了。动脉粥样硬化时，肢体末端的血管容易受到影响，指甲和细胞的新陈代谢能力和再生能力也会降弱。好啦，那我们现在学完了自测的动作，那当然有应对的小方法，就是我们如何来保健呢？那这个动作非常的简单，就是踮脚，这样两秒钟再放下。我们侧面来看一下，就是用自己能够稳住的最高点住，放下，点起来，放下。因为在这个踮脚的过程中呢，小腿的肌肉会有规律的收缩和舒张，这样呢就会刺激到血管，血管也会有规律的挤压放松。同时呢，踮脚会增加下肢血液的疏通量和速度。那么最后一个方法呢，就是大家跟我做，把手这样放平，然后让自己的手腕立起来，先顺时针的转300次。好，转完了，我们把它放平，再逆时针转300次。那这个动作呢，可以刺激手腕的6条经脉，那么通过这些经脉呢，也可以刺激到全身的各个部位，促进我们的气血运行，打通血管，舒活经络。好啦，那这些自测和保养的小妙招，你记住了吗？欢迎您锁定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今天我们请来了来自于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中医院消化内科副主任医师汪正芳老师，来告诉我们长寿秘诀。我们也再次把掌声送给老师。谢谢老师。谢谢，这真的是非常宝贵的秘诀了。好，不过呢，吃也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看看大厨今天会为各位带来怎样的美味。提到川菜，想到的就是麻辣与油脂。今天养生厨房为您带来一道无油版的辣子鸡丁，同样让您垂涎欲滴。看我们一点油没放，这里边也是非常光亮的，对不对？饮食养生会精彩继续。饮食养生，健康生活，欢迎来到养生厨房。我是胡青。我是何亮。我是营养师芊芊。胡青，你看我在四川上大学的时候哈，我有一个顾虑哈，我怎么发现哎，这个女孩子她们吃的那么辣，但是她们皮肤特别好。对呀，你皮肤也很好啊。主要就是我待久了，我才发现那个地方真的是太湿了，多吃一些辣椒，多吃一些麻椒，能够很好的去除体内当中的湿气。没错，反而是有利于好的。为什么皮肤好吗？循环的好。哎，今天从里向外啊，快给我。今天我们就做一个叫做四川的叫做辣子鸡丁。你看我们这个鸡丁呢，我们事先呢已经把它这个上浆好了啊，已经浆过了。这个鸡丁呢，我们是里边放了一点盐，放了一点料酒，然后放了蛋清和淀粉。浆好鸡丁呢，这样呢它还能够保持住它的水分，保持住水分呢才能够保持住鸡丁的这个鲜嫩。我们上来呢就是把这个辣酱啊，先放少许的辣酱，先炒辣酱啊。炒辣酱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什么呢？就是小火慢炒啊，不要着急。辣酱一定要把它炒香啊，炒的时候不能搁油啊，所以呢，我们来一点料酒，哎，用料酒把这个辣酱呢把它卸开，然后呢小火来慢炒。这个炒这个川菜里边呢，实际上呢有很多是对于我们豆瓣辣酱的一个处理。在豆瓣辣酱的处理上面呢，如果处理不好，就有那生酱味儿，就出不来那酱香味儿。是的。所以想出酱香味儿呢，就必须得是小火慢炒这个辣酱。炒的过程当中呢，刚才我们加了点料酒，然后呢我们把这个葱姜蒜加进去啊，葱姜蒜片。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把火力稍微加大一点，这现在呢已经出了香气了，是不是？哎，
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是就利用我们这辣酱，直接来炒我们这鸡丁，把鸡丁下去。今天太绝了！今天你简直这道菜是专门为我们千千老师制作的。对呀、啊，竟然不溅一滴油。因为我们发现出去吃这个辣子鸡丁很好吃，尤其中午的时候配上一碗米饭。但吃的时候你会发现，吃完这道菜经常会有一包油，是吧？在底下、啊，再去看它的时候就有点难受了。你再一看，今天咱们炒这辣子鸡丁啊，就基本上是属于没有什么油啊。然后我们使用什么呢？这不是把它基本上炒开了吗？使用一点水烹的方法。水烹。对，然后我们加一点水。这样呢，利用水的这个热气，把我们这个鸡丁儿把它炒熟。好，好了，这个时候我们看鸡肉呢，也基本上炒散了，啊，近似于这个成熟状态了。然后呢，我们下入什么呢？下入我们的青红椒。好。提醒大家的是，进入到了秋冬季节，咱们反复就说去吃这个优质类的蛋白哈、用这个白肉。其实鸡肉呢是我国这个磷脂类摄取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部分，它特别好吸收，尤其在秋冬季节的时候，建议大家呢多吃一点鸡肉，对于身体呢是很好的温补的作用。好，今天在这个主菜的鸡肉里哈，还配上了一点青红椒。我们也在养生厨房里跟大家强调过，就是配菜很重要，吃的时候您还是要吃一点的，为了给您营养搭配，除了颜色好看，也是给您营养搭配的啊。青红椒的维 C 含量会很高。然后我们刚才呢加了什么呢？加了一点盐、味精，然后料酒、酱油。看我们一点油没放，这里边也是非常光亮的，对不对？然后最后呢，我们这个辣子鸡丁呢上边要把这个淀粉给它勾一下芡，让它这汁儿拢起来。无油版的辣子鸡丁，咱们就必须给您鼓个掌啊！来，出锅了，无油版辣鸡丁，光盘。辣子鸡丁，一，鸡丁用盐、料酒、蛋清、淀粉提前腌制片刻。二，起锅下辣酱、料酒、葱姜蒜，小火煸炒至出香。三，下鸡丁、青红椒，倒少量水，用盐、鸡精、料酒、酱油调味儿，淋芡汁儿翻炒均匀，一份香浓美味的辣子鸡丁就完成啦。就像刚才青青老师所说，吃完以后我看见下面一汪油，心里特别觉得哎呀醉过了哈，醉过醉过。对，所以我们可以在家去尝试去做一道川菜。那这一道川菜呢？无油版辣子鸡丁啊，这个油用的就是鸡肉本身当中的油脂，我们没有放一滴油，用水煎的方法，哎，把它给做熟了，而且辣辣的、香香的，解馋。对，更重要的是还得爆汁两下，这个菜做出来以后还得漂亮，不光好吃，还要看舒服香啊！这一道无油版辣子鸡丁。